尖鲸有一种类似于银鱼的鱼种，称为面鱼或面条鱼，是鲸菇特产。面鱼身细肉薄，用其煎制的鱼托称为面鱼托人。面鱼托人是天津独有的地方菜，流传百余年。面鱼非常适宜家庭烹饪，除传统的面鱼托人外，锅塌、软炸、清炒都非常鲜美。做面鱼托时，我在加鸡蛋、面粉的基础上又放些韭菜，摊成的面鱼托鲜烧加鲜，很是美味。面鱼洗干净沥干水，剪去面鱼头，韭菜摘洗干净切成段，面鱼中加盐、白胡椒粉搅拌，加料酒搅拌，打入两颗鸡蛋搅拌均匀，加入少量面粉搅拌均匀，添加韭菜搅拌均匀，炒锅烧热放油，将面鱼糊倒入锅中间，煎至食材熟即可盛出享用。